Sao chỗ mẹ? Bố ạ, lắng nghe chứ mà. Để chỗ. Vâng gần mẹ, là xâm xỉa. Thế chim chỉ để ăn tăng thì mới lấy cái đấy. Ồ, tính cô lắm. À, không ăn lại. 其實以前有一個叫做千燈祭的地方，入面的居民很聰明，你知道以前沒有燈，他們照明就靠蠟燭，但蠟燭點了大風一吹會熄，所以他們就發明了用這個紙袋遮住，風吹過來就真的不會熄。原來是這樣的。其實是我作的，無聊。 咁不如我又講多件事俾你聽。其實我3歲前咧，我係唔識講嘢嘅。今次真係好。嗯。咁因為我唔識講嘢嘅關係咧，我就好似而家咁樣，我中意望住個海嘅。咁咧，直到有一次咧，又係咁嘅環境啦。咁我見到海咧，有啲好靚嘅燈飄過，咁我好興奮啦，咁就嗌咗出嚟。咁於是乎，從此咧，我就識講嘢啦。 如果咧，我以後都拎住呢盞燈喺前面，你係咪都會同我講咁多嘢？即係唔講啦。其實我想話，有冇呢盞燈，我都會同你講咁多嘢嘅。 Sorry， 有乜講咩話？好。係咧，你有冇聽過一個故仔啊？話說咧，喺個沙灘上邊點滿300盞燈嘅話，幸福就會到啦。係啊。 我講笑咋？離開就是我這世界，清澈得透心。藍藍的天就是你與我早已。 漸近，然後你帶笑的一個眼神，如陽光温暖，滲入我心，想你陪我分享我一生。我的心已經不知不覺因你而震撼，想不到我會有這福分，能共你擁有這段光陰，你的心。 会否都想跟我开始这段缘分？可不可以有这好运，来偷偷给我留低一个吻？我的心已经不知不觉因你而震撼，想不到我会有这福分，能共你拥有这段光阴，你的心。 会否都想跟我开始这段缘分？可不可以有这好运，来偷偷给我留低一个吻？蓝蓝的海活在你那世界，跟你心扣心。蓝蓝的天就让我替你添上悠悠安稳。
Becca， 你知有啲咩咧？你都係揾我講㗎。你都係啊。Jenny， 只要你今日肯行出呢一步嘅话，你将来做任何嘢都唔会再惊噶啦。嚟啦，跟我行啦。大家嚟臨呢個中旅灘嘅開放日，同時我而家正式宣布中旅灘水隊成立，我哋有請水隊成員上台俾大家認識下。你與我誰和誰到一起，把青春寫進日記。這世界最動人，多麼新奇。为未来在希冀，冲冲冲，一起冲浪去，总好于安坐家里，多崎岖一起的面对，但愿你进入最灿烂世纪里，于这个夏季一起的赶上，于这里盛放无边的想象，无限狂想，能让青春去发亮。笑与泪也都欣赏，跟海与浪也一起的恋上，不需要在意流行什么卖相，随着成长，能让青春继续膨胀，然后彼此也找到方向。谁都一起把青春写进日记，这世界最动人，多么新奇，为未来在希冀，冲冲冲，一起冲浪去，总好于安坐家里，多崎岖一起的面对，任凡愿你进入最灿烂世纪里，这个夏季一起的赶上，于这里盛放无边的想象，无限狂想，能让青春去发亮，笑与泪也都欣赏，跟海与浪也一起的恋上，不需要在意流行什么卖相，随着成长，能让青春继续膨胀，然后彼此也找到方向。于这个夏季一起的赶上，于这里盛放无边的想象，无限狂想，能让青春去发亮，笑与泪也都欣赏，跟海与浪也一起的恋上，不需要在意流向什么迈向，随着成长，能让青春继续膨胀，然后彼此也找到方向。